Y un cusi.牛骨髓，断切和劈切的。费劲呢，这个是黑胡椒的。上头神器牛骨髓，来点酱。Hello， 今天吃牛骨髓。
这个没有多少，牛骨髓，第一次吃这个，这个怎么？妈呀！这个好难弄啊。这个好大块，今天来吃个牛骨髓，满满的油，嗯，好吃，整个小苹果。再捞一个，吃小苹果上头了。牛骨髓。牛骨髓，第一次吃，我看尝尝什么味道。
等一下，然后，这锅有牛肉味儿，咱俩煮，咱吃饼，没有撤退可言。